大家好，我是小强。想必不少热爱篮球的男孩子心中都有一个进入 NBA 打球的梦想，毕竟作为世界篮球的最高殿堂，能够在那里打一场球可谓此生无憾了。但是进入 NBA 打球的那可都是天赋异禀的怪物，如果不信的话，看看这些 NBA 巨星的身体部位你就知道为何打不了 NBA 了。如何看一个人是否经常打篮球？有经验的人会告诉你，看一个人的小腿你就知道，经常打篮球的人小腿都十分的纤细并且很长，因为这里有一块篮球最重要的部位——跟腱。一个人跟腱的长度就决定了他跳得多高，因此不少顶级球星比如科比、麦迪的小腿都十分漂亮，而 NBA 最长的跟腱则属于现役的字母哥了。看看字母哥的跟腱长度高达 34.3 厘米，比普通男性17厘米多了一倍，你就知道有多恐怖。除了小腿之外，一位球员的大腿也同样决定了他在场上的对抗能力，毕竟大腿越粗下盘越稳。看看詹姆斯之前训练时的一张照片你就知道，这大腿简直和水桶一般粗，这还是正常人类的大腿吗？除了下肢外，一双麒麟臂也是打篮球的一项重要天赋，毕竟强壮的手臂无论是在投篮还是抢球时都能提供良好的对抗。看看奥尼尔的麒麟臂吧，几乎快和一个人的腰那么粗了，这种大块的肌肉在场上着就让人发虚。而打篮球的朋友都知道一双大手的好处吧，毕竟不少球星单手抓球的戏码简直太帅了，一双大手无论是在抢断还是封盖都十分好用，也能让球抓得更稳。而看看现役大手的代言人伦纳德你就知道，这双大手真的是无人能比，正常的人在他面前简直像是一个小朋友的手，尤其这手指长度真的没谁了。最后不得不提的一项无疑是身高了，身高对于打篮球加成多大想必不用我再说了吧。而别说 NBA 球员和普通人身高差别多大了，即便是同为美国大学篮球最高殿堂 NCAA， 两人的差距也都十分恐怖。我们可以看到 NBA 球星法尔即便跪下都比旁边的球员高一些，这身高差距即便减去一个小腿依然比你更高，你说这怎么玩？而即便是 NBA 中的控卫库里被球迷吐槽瘦弱矮小，但在中国的野球场库里也是一个巨无霸中锋。看看这张图片，三位壮汉都没有库里一人高，加上那粗壮的肱二头肌，真的是想打几个打几个。 I quit， 喜欢就点赞订阅支持我吧，谢谢。